小熊玩具。Hello， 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熊玩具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贝儿姐姐。小朋友们，你们生活中有没有遇到那种大家都说是一个很恐怖的地方，但是你偏偏想去的地方呢？一般呢，这种地方都是什么学校的小阁楼啊，森林里没有人去过的地方啊，甚至是家里某个从来不打开的杂物间。今天呢，童话镇上的小朋友们也在议论森林里的神秘一角。他们说那里是一个从来没有人敢去的奇怪地方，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呢？我们一起去看一看吧。今天学校里还是一样的热闹，班级里的同学们正趁着下课时间讨论着，他们讨论的话题是恐怖挑战。听说在森林里有一个堪称小镇最恐怖的地方，走到那里的人都会被诅咒呢。天哪，那个地方是在哪儿呢？明天我就和瑞恩一起过去。我相信我是小镇上最勇敢的人。就在熊大熊二家往前走50步，然后再左转，再走30步就到了。你到时候可不要被吓得跑回家大哭哦。说完，上课铃声就响了，大家回到了自己的座位。一转眼就到了第二天，瑞恩早早的就等在了佩奇家门口。出去玩要注意安全哦，佩奇，早一些回来。佩奇偷偷地对着瑞恩笑着，因为猪妈妈才不知道她要去挑战小镇最恐怖的地方。两个人愉快地向小镇最恐怖的地方走去。其实我心里面有一些害怕的，佩奇。没有什么害怕的，因为这世界上根本不存在突然凭空出现的诅咒，这一切都是拿来糊弄小朋友的。也对哦，之前你带我去的地方也没什么。转眼间，他们离目的地越来越近了。你看，那里有一个小火车。原来，传说中小镇最恐怖的森林一角，不过只是因为有一个废弃的火车停在这里。没想到大家这么害怕火车呀！我可是最喜欢小火车的呢。那我们不如就在这里玩一会儿吧。两个人玩起了他们最喜欢的躲猫猫，直到太阳下山，他们才向家里走去。第二天，在班级里，佩奇讲出了他们去森林一角的故事。我们去了那个森林一角，根本就没有什么，也不知道是哪个坏人造谣出来骗我们的。对呀，那里不过只是有一个废弃的火车，我和佩奇玩了一下午的躲猫猫呢。小羊苏西非常的不服气，他觉得没有人敢去那里。你说你们去了，可是你们去过的证据呢？这哪来什么证据啊？佩奇才不在意苏西为什么那么生气。没关系，我和瑞恩明天再去一遍，我们这次要留下照片。第二天，佩奇和瑞恩又来到了森林，可是这一次刚走到这里，就看到了黑暗扎吉在攻击怪兽眼 Q。糟了，是黑暗扎吉，我们先躲起来，想办法救救怪兽眼 Q。佩奇和瑞恩躲在树后，正打算商量个办法，可是怪兽眼 Q 已经被黑暗扎吉打倒了。在这一瞬间变得非常安静，但是佩奇却不争气地发出了肚子咕咕叫的声音。这里好像还有别人。黑暗扎吉
发现了树后的佩奇和瑞恩，一拳就先把佩奇打倒了。瑞恩害怕地呼喊着：“银河奥特曼，银河奥特曼！”很快，银河奥特曼就降落在了地上。黑暗扎吉被打倒了。佩奇和瑞恩回到银河奥特曼旁边。银河奥特曼，你真的是太厉害了！哪里？你们没事就好。银河奥特曼，你等一下再走好吗？我要留下照片，这样大家都知道我们来过这里了，而且还和你合影了呢。结果佩奇左看看右看看，却发现他根本没有带相机出来。完了，佩奇，你好像出门的时候都没有带相机哦。佩奇沮丧地看着瑞恩。哦，那我们要怎么证明给大家呀？只好下次再来了。银河奥特曼听到佩奇和瑞恩的对话，忍不住提醒：下一次一定要和爸爸妈妈一起来，这个地方可是黑暗扎吉经常出现的地方啊。说完，银河奥特曼就离开了。唉，只好下次再来了。没办法，明天和大家没法证明我们来过了。没关系啊，我们又多了一次和爸爸妈妈来这么好的地方郊游的机会呀。就这样，佩奇和瑞恩与怪兽眼 Q 分别，然后开心地离开了。其实啊，哪有那么多神秘恐怖的地方呢？多半的时候呢，都是在自己吓自己。小朋友们，看完这个故事，你们有没有受到什么启发呢？好啦，本期的小熊玩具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